声音很大呀。它这风是怎么刮的呀？到底？老叶！我靠！老叶，这还能遇到你啊？这可不是剧本啊！我俩，这真不是剧本。我靠！我真的是。哎呦，这整的没用，整的没用的，整的伤感。水都没了吧？喝一口。我疯了。走了，拜拜。过年再来。一会儿，我希望你一会儿就回来。走了，姨。拜拜，姨。注意安全啊！拜拜，胡子哥。视频我到时候找个地方给你导出来啊。谢谢。嗯呐，走了。注意安全啊！好嘞，好嘞。拜拜。就回来啊。好，行，回来。走吧。走了。拜拜。拜拜。拜拜。出发了。出发，出发，头也不回，不做任何一丝留恋。啥玩意儿？拜拜。前面就是敦煌的高速收费站路口了。其实敦煌是一座非常有历史的城市。在《史记》中有那么一个记载嘛，张骞给汉武帝的报告说。使乐氏居敦煌祁连间，这个大概的意思就是，在乐氏开始，乐氏是一个马背上的一个民族，然后他们就居住在敦煌，祁连间就是祁连山嘛，所以说它的历史也是比较的古早。敦煌这边最著名的就是敦煌石窟和敦煌壁画。在3年前的时候，我去敦煌的莫高窟里面，就是见过那些石窟和壁画，里面还是相当的震撼。而且有的壁画损坏之后，也正在逐渐的修复当中，还有一些壁画都已经氧化了。但是也能看出它曾经的辉煌和壮丽。又见敦煌，右边就是乐动敦煌的一个表演，里面有表演飞天的。那天晚上我们本来想到里面去看戏的，但是因为来晚了，所以就没进去。然后在右边有个集市看的敦煌的戏曲，这边的树下修建这个水渠，都是需要加横格栏的，看到没有？都是需要阻挡水源的流失，要不然放出去的水树木还没有吸收，就全部的流失了。这边的水资源很珍贵，所以都采用这样的方式来种树养花。这个就是出敦煌的标志了，有一个小塔楼，古香古色的。我们走这边，这边还有一个专用的自行车道。敦煌这方面做的蛮好的，我非常的喜欢这条自行车道，骑起来非常舒服，而且没有行人。大家好，我是于北北。现在我们正在骑行甘肃，今天从敦煌朋友家出来了，
感谢小东北胡子哥的朋友对我们的招待，有缘我们会在东北相聚的，因为他们也是东北人嘛。这几天吃得好，睡得好，喝得足，非常的开心，然后身体也恢复得不错，现在骑起来感觉很轻松。现在已经骑了20多公里了，一点都不累，就是感觉有一点晒，因为现在的温度是33度，不是特别高，但是这边的紫外线也依然强烈。现在正在一片大戈壁，旁边有点树啊，过了这个树就没有了，就全是戈壁了。我刚才在路上一直在寻找这种绿荫和戈壁的交界处，给大家看一下这边的沙漠化的土地怎么变成前面那种绿树成荫的感觉，就是从这种小树苗开始慢慢栽种，但是这种小树苗的存活率不是那么的高，然后要一直的蓄水，中间黑色的地下全都是蓄水的水管，水管也都是从有水的地方引过来的，也特别的麻烦。在很早很早以前，你怎么能奢望在一片沙漠里看到一个绿洲呢？这是多么奢侈的事情。但是你再看一下现在的敦煌，现在的这边的戈壁，已经慢慢的开始绿树成荫了。这都是我们就是勤劳的人们慢慢的耕种的，多亏有他们。其实我们现在发展的越来越好了，将来说不定过个几十年或者是几百年以后，这里面也可能会是高楼大厦，也可能是一片繁华的景象，那都留给后人去见证吧。反正我觉得现在发展的挺好的，至少走过的每一片土地都能看到绿色，而且还不少。看，真棒，为我的国家点赞。估计快到没有树的地方了，这边已经能看到黄沙了，看，已经有黄沙了。所以说，这边就是离水资源越来越远了。远的话，浇树就不方便，这个树长得就没有那么快，就比市区里面的要矮上许多。越骑风越大，风浪越大，鱼越贵，加油！老莫，我想吃鱼了，老莫。嘿嘿。掉了，我天！这个风，吃点面包垫垫肚子，骑了40公里，全是沙子。给你加点馅儿。
又快丢了，等它一会儿吧。小铁哥，今天风确实很大，看一下我的裤子，风好大，小帽都要吹翻了，把上次帽了。风太大了，风太大了。又不见了，加油！哎呀妈呀，歪歪扭扭的，真吓人！呵呵呵，加油！太阳快落山了，这茫茫的戈壁，也不知道上哪儿去搭帐篷，必须得骑出去。前面终于有房子了，先去房子那边避一避吧。这个风越刮越大，哎呀，我现在已经不敢喘气儿了。这边还有火车呢，我这一下把我车扔火车上去，哎呦我天，这风太大了。马上到房子了，不知道这里面能不能住人呢？哎呦，一定要在这儿避风了。哎呦，有一个人，有个骑摩托车的，我天！哎，先把车停在这儿，看一下。这还有地下室呢。哎呀，这里还行。睡觉了，人家。这块儿风也很大呀。它这风是怎么刮的呀？到底？老叶！我靠！老叶，这还能遇到你啊？这可不是剧本啊！我俩，这真不是剧本。我靠！我真的是，我俩顶风上来的。我操！你搞什么鬼？你搞什么飞机？你怎么上这儿来了？我居然又遇到北北和胡子哥了！我不知道你。现在刮了大风，我操！你们这他妈都能遇到？怎么可能呢？这样？没看出来是你我靠！车呀？我在这里面收拾一下，你们还能？我没看出来你的车。我去！都跑这里了。我在这住了2天，今天算了一下，已经两天了。我去！真巧啊！能不能跑啊？我俩一路顶风上来的，好不容易看上个房子。这个风是大概是2点3点的样子开始刮的，但是还好没有什么沙子，就是风。哎呀妈，给我俩吹的，我天，太有缘分了！这个真的是缘分好。哎呀妈，太对。行，你们先把拆下来，里面收拾一下，我几个地方把都可以。那今天必须得蹭叶哥一顿饭了。准备搬一下我们的行李。哎呀，今天晚上又要跟叶哥同寝了，不开心。叶哥准备给我们做饭。对，也没有什么，就炒个爆心菜。这就可以了，差点就要吃不上饭，喝不上水了。还从叶哥这分了半桶凉白开，真好啊！叶哥给俺们做火腿，真行，还好遇到叶哥。没盐拿一包去。对，我刚才尝试出来有盐。哎我。替代品啊。替代品就是。叶哥，看我新买了个护驾包。
你装一波逼，大吧？浸泡一下。哦，这个不能再搞了，我也没有喝了。好大呀！我大概还有1升左右吧。你够不够？不够我明天绝对够，我还有一点饮料嘛，我还有一公咖啡，还有一点饮料。好，不夸我一下？这包多好看呢！操！你的大气罐拿过来。你就把气炉拿上就行了。你水你看看自己搞啊。我是吃饱了啊。这个。稀点干点。正常米饭不行吗？这一个包汤完全不行。但是不能吃一回正常的，是吧？可怜死我！叶哥准备做大餐了，今晚有口福了，等待吃饭。嘿嘿。小餐。大餐。小餐，上大餐。还好遇到叶哥了，幸福。这是一整个包心菜，一大锅，天，太多了。今天晚上，有好吃的了。它这个炉子火力也真猛啊，这么大火。一块就好。哦，太香了，太香了！这里面有火腿、西红柿，还有包菜、洋葱。手撕包心菜。可以，包心菜必须得手撕，不手撕不好吃。马上开始啊！开饭了，发快的。OK。哦。现在不用了，你们就拿着这盆水撑到前面几十公里之外吧。你看叶哥多好，等我们全都吃饱了，他才捡点剩饭。多吃点啊，叶哥。其实我是饱了。那你也吃，吃完了有力气骑车。嘿嘿嘿。今天这一锅真不错，我跟胡子哥吃剩这点儿。小壁虎都出来了，被我们香到了。慢慢的接近它，能跑不？哎 ，hello， 你好呀。展示，抓苍蝇。它不动，你看到没有？我就在这录你，我看你动不动，咱俩谁先动谁算输。我就录你，我看你咋整。跟我耗上了是吧？哎，你先动了，你输了啊，你已经输了。